这是在北京通州大运河博物馆举办的三星堆展览。三星堆的古蜀文明遗址被誉为是20世纪世界最伟大的考古发现之一。很难想象，在4000多年前的西南边陲，有这样一个神秘的古蜀文明。这些出土的文物体型巨大，造型怪异，让人拍案叫绝。让我们一起走进这个三星堆古蜀文明展览，来一次沉浸式的体验。在我身后的就是北京通州的大运河博物馆，现在这里正在举办三星堆的文物展，算是北京非常热门的一个展览。我今天也是到这个附近转一转，它的旁边还有北京城市图书馆，顺便把2个地方都转一转。三星堆的文物展是从上周6月27号开始的，一直维持到10月10号。那当然最近这段时间的话，因为非常热门，所以来参观的人非常多，据说白天的时候都要排大长队。那我是今天将近6点的时候过来的，还好。这个展览里面大概有几百件文物，三星堆出土的文物基本都是属于这种商朝上下的吧，大概至少有3、4千、4、5千的历史了。所以里面出土的很多东西令人拍案叫绝，很难想象在那么久远的古代能够制作出那么精美的、让人叹为观止的一些东西，还蛮有意思的。带着大家简单参观一下吧。现在已经快6点了，北京大运河博物馆还蛮大的，这好像是一个连体的几个建筑。然后这里面呢就是免费的，登记刷身份证，如果没有带身份证的话，就带个那个照片也行，我就没带身份证。然后不能用自拍杆，所有自拍杆支架在安检的时候都要被截留，然后在出口的时候、出去的时候领走。主要是看这个探秘古蜀文明三星堆与金沙。这边的博物馆有个基础陈列展，然后大部分是奔着旁边这个场馆，旁边这个场馆就是三星堆与金沙。现在是下午6点钟，这个地方最晚的入场时间是7点，所以这个比一般室内的博物馆要好很多。它最晚是7点可以进，估计8点钟关门吧。哇，是往这边走吗？好，谢谢。你看现在已经没有人了。三星堆与金沙，探秘古蜀文明。这是入口，1号展区。这个上面就是三星堆出土非常著名的一个铜像。里面还是不少人的现在。发现三星堆是1927年第一次发现，90年了，三星堆重大发现层出不穷。这个是变发青铜人头像，像不像动画片里的？这是86年在广汉的2号坑。我觉得这是模拟当时发现的一些祭祀坑的情况。这个里面当时发现了很多信仰。我现在这个熙熙攘攘的人流，声音蛮大的，但是我用了这个麦克，应该就效果好一些了。解读三星堆，好多小朋友，
很多小朋友来参观的。这个三星堆从出土以来就给人们打开了一个新世界，是挖掘的现场，考古人员，里面有象牙制品，很多哎，很多小朋友。这里有一个太阳神器，铜太阳神器，这是商朝的铜太阳神器，很多人觉得像一个方向盘嘛。这个高度大概有60-70，这个是86年被发现的。看几个重要的吧，这个是很独特的一个，这个是一个青铜面具，造型独特，2个眼睛凸起，这个也是86年出土的。很夸张，那个尤其是眼睛，奇异的眼睛，耳朵造型。戴冠众目青铜面具，也是商朝，这个高度大概有70-80，宽有50-60，这个也是一个比较居中的重要的一个出土文物。哇，这个蛮大的，这个也是一个青铜大面具，这个是应该这2年发现的一个，这2年发现了很多造型巨大的，这应该是2021年发现的。这应该是原件，看多大，这么大，这也是一个人像。造型比较好玩，这是8年，这像是一个祭祀者，是吧？你看那个双手，啊，这是展出了一堆，这都属于青铜的人头像，这是青铜人头像，感觉都是五官比较接近。那我们要遵守这些。又展出了10几座人头像，是一个金面具的青铜人头像。这姿势特别好，那张影片。这是一个铜的扭着身子跪坐的人像，这是比较奇特的造型。你看那个跪着的姿势，那个脚使劲蹬着地，大手，五官，看这五官，这是前2年发掘的，21年发掘的，这是一个金杖，长1米多，这有一组铜人面具。一个很奇怪的造型，这是背面。你看，我在这里等你啊。像是一个健身的武士，看他的胳膊、臀部、大腿都很有力。看正面看一看，这是一个青铜的立人像。看这胳膊都有力，看个肌肉，尤其是臀部，这个高有将近1米了，一个神兽，青也是铜的，这是一个铜制的虎头龙山。这些大型的都是这2年才发现的，这也是21年出土的。这是第3个主题，为三星堆。这是一个玉璧，
是一个金面具，看看造型就行。这个场馆里很舒服，但现在已经快7点了，人还好多。这也是一个铜的人头像，这些都是铜人头像，一大排。这很难想象哈，到的是一个很高大的铜立人像。转2圈，转过来看我。哎，你这上面，在上面。这还是很高的，是青铜大玉人。来个动作，姑娘。好，谢谢。高，哎呦，这高，你看看这个高，跟人比一比。2个手，抱个东西。这个就从2号厅出来了，出来了。出口的地方领那个自拍杆啊什么之类的，应该那延长杆，像这杆都不让带，自拍杆、打火机都不让带，然后出门的时候他都把这些东西放在出口这个地方，拿自己当时的条来领就行了，这就结束了。这个是北京城市图书馆这个服务台。还蛮舒服的。这个是它的1层，少儿馆、非遗馆，2层艺术文献馆，3层是外文。还是挺现代气派的。这是图书馆，但感觉是北京夏天老百姓的乘凉中心，都是跑这儿来休息的。看这个房顶还不错呀。变成了小孩的游乐场。北京城市图书馆。图书。世界历史。对。找个座位坐下。还有充电的地方。北京城市图书馆。心情也会愉悦很多。小风一吹，这里树荫下和阴凉地儿，温度非常舒服，感觉比市区要凉快很多。这是公园里的水上飞将项目。我爱雁栖湖，伴着清风，沿着湖边走一走。雁栖湖可以说是每年都来，也拍过这里，感觉每年都有些变化。今年据说这里还有夜游项目，所以准备会逛逛这里的夜景，然后住这里的民宿。看这个水上飞人，同伴们也撺掇我去试一试。感觉这个项目还是比较惊险刺激的。这个女生体重比较轻，所以教练也胆子比较大。
犹豫了一下，还是没敢尝试，欣赏下教练的动作。这里还有画舫游船，可以坐船欣赏一下漂亮的雁栖湖。相对北京其他的郊区景区，雁栖湖可以说是山清水秀，非常的干净。因为这里曾经举办过 APEC 峰会和一带一路国际峰会，所以整个山水人文景观非常的高等大气。就像是公司年会，举办婚礼，前方更热闹。这个雁栖湖的外围也有一个徒步栈道，10几公里，不过肯定是坐船更舒服一些。湖心岛上的雁栖塔，高是30米，而大坝之上有一座巨大圆形建筑物。湖边造型独特的日出东方酒店，这里自然生态非常好，之所以叫雁栖湖，就可以了解其中的意思了。现在湖面上就有很多的野鸭和飞禽。不骗您吧，何老师？真的，你认识他看吗？啊，我跟那儿拍照呢，他就跟我说，他就带我去拍。波光粼粼的水面上，很多的野鸭在飞翔。飞呀，这鸭真不飞啊！真不飞，直接就藏底下了。对，头上的真的。屋子则叫做金。整个雁栖湖景区呈现3山加1湖的景观。3面环山。坐在船上可以欣赏到讲解员精彩的讲解。雁栖湖的水上项目非常的多，这个是快艇，劳斯莱斯造型的快艇，上去体验一把。在那边弄。不用安全带吧？在湖面上驰骋飞翔的感觉确实是非常的爽。这边的游乐场也有很多项目，体验一下这里的激流勇进。看整个景区多美呀！那远山呼唤我，曾千百次路过，半山腰摘几朵，便飘香歌颂着那份简单。离开后，又再也没见过单程票的火车，一路上这个。今天我们准备住在景区的民宿里。雁栖湖新知民宿，我们这次7、8个人选了一家大点的民宿。其实周末出来玩一玩，住外面的民宿还是蛮好的。这个院子规模还蛮大的，这个大包房还可以唱歌，除了唱歌还可以打牌。我的天哪，这大房间！2层的小楼有好几间房，不同的房型。给我选了一间大床房。小院还真是蛮舒服的，还有个小泳池。虽然民宿可以做饭，但是周边有很多可以吃饭的地方。北京郊区的农家菜还是非常有名的，看看满满的一大桌都是我爱吃的，感觉和前几年相比，现在的民宿价格和餐饮也便宜多了。吃过饭，我们继续来到雁栖湖遛弯。雁栖湖每周5、周6的晚上都有灯光秀表演，而且晚上7点以后是免费的。傍晚的天气更加凉爽了，景区里灯光亮起来了，真的很漂亮。可能知道这里晚上免费的游客还不多，所以景区里人并不多。这些人都是和我们一样捷足先登的。景区里还有美食夜市，美食摊其实还挺丰富的，又干净。湖边的灯也都亮起来了。跟着我一起来欣赏一下雁栖湖的夜色。这片灯光打的玻璃幕墙，整个湖面的灯光越来越漂亮。晚上的游乐项目也照常开放。晚上做激流勇进是什么感觉呢？
不少人携家带口来这里游玩。其实每年都来雁栖湖，每年都有新的体验，而且这次更是选择了住在这里，既可以欣赏到美景，又可以品尝到美食。所以夏天来雁栖湖真的可以一站式的得到满足。尤其是今年这里的夜游开放，有很多的精彩项目，而且游玩起来感觉非常的轻松自在。如果你不喜欢长途旅行，又不想周末待在家里，可以选择来一次雁栖湖的夜游吧。来雁栖湖虽然有公交，但是毕竟比较远，如果来这里夜游，最好是在旁边住一住。这点民宿还是非常适合家庭旅游的。却怕失去自己，你懂得，我是用我自己雕刻。